这个，我先替你保管。星夜的真是狡诈啊！玉清南，南南，别白费力气了，南南听不见的。星夜的你，看什么看啊？你是不是故意拿走我的匕首，又拖延时间让我下来啊？ 哎，你真是信口雌黄，说变就变呀！刚才是谁说很信任我来着？我那是被你那伪君子的嘴脸所迷惑，好吧？快放下，赶紧的！啊！纵横过千寻。